晚间出席纽泽西州的侨界晚宴，将近600人出席力挺，让他感动到植物说为人民挡子弹，他也愿意。为国家要尽忠报国，社会心打击犯罪，无论枪林弹雨都危险，我永远打前锋，打第一线，永远站在前面，为人民挡住子弹，我愿意牺牲。在这场侨宴当中，包括知名的近视专家李沧宇、台大新闻所前教授彭文正都有出席。今天我对我的老校友侯友谊先生来向他致敬，他的资历、他的学历跟他的做人做事是我们都值得效仿的，所以我今天特别来表示我对他的尊敬跟支持。华侨最希望的是能够选出一个坚定支持中华民国以及希望能够缔造两岸和平的总统候选人，而在这一次纽泽西的年会当中呢，非常多的贵宾都来到这边，集体的来为侯友谊共同的来造势。从现场的活动以及侯友谊这几天的表现跟发言来看，其实是广受华侨们的喜爱以及支持。而侯友谊也提前见到了美国联邦众议院的议员培恩，还有参议员江森，甚至在前一天还偷偷巧遇了同是警察出身的纽约市长亚当斯。访美人脉增加新亮点之外，两岸外交也要有所突破。昨天跟纽约的市长的见面，这次见面我们彼此之间都是警察出身的，那互相的打气加油，互相祝福，我们都会朝共同的目标一起迈进，大家携手面对挑战，一起互相加油打气。侯以访美，各方选票都要顾到，亲自下厨给美国台湾青年聊两岸跟就业问题，还送上关公衣帽。访美凸显个人特质，要维护坚定友谊，展现重情重义。记者陈子芬、李佳瑜，美国纽泽西报道。